哎，你会不会喜欢我？小姐，有自知之明好一点哦。你身材都没飞剑前，鬼才喜欢你啊！做你爸爸的还可以。是了是了，昂哥。你看年轻多好啊，可以笑我们老人家。哪里敢？你每次看到我，硬在想，这叫老得很快啊。认识你真是我都不信。我才不信啊。我年轻的时候也是这样骄傲，慢慢老了也不是这样，都不知道自己在做什么。人有老，钱有梦，真阴功。你查咩你？就想起那个女子，刚结了婚。